小姐哦，6点叫，太吵了，那你是做人条来，你讲多，你讲资料你啊，蛮多出来的。等我等一下哦。我们有要烤吗？OK， 那大杯小杯，干啥了？我压这个。对，我先帮你做完了。再加蛋吗？这边加啊？再加蛋吗？还有什么？这样就好，这样45。火腿蛋饼，大吗？小笼包要买什么？你要买几个的呀？一份几块啊？大概几块啊？新年快乐！老板你好。这个影片放的不是衣服，都是衣服。他说，是杀菌，他说我是常规的。一个饭团要什么？跟大家带好先这样。鸡酱加大白，饭团猪排不加大一个。还好，我这样。有，你这样子的话，89还不加上6，加起来了145。大那个，宝贝这个豆浆外带，豆浆外带，热温的，热的，放了一小时。
我要跟你们讲。因为我觉得70几岁开始玩，真的健康是第一嘛。因为我觉得70几岁开始玩，真的健康是第一嘛。因为我觉得70几岁开始玩，真的健康是第一嘛。一小套小龙上。等我一下，240。一定要吃到稍等一下吧。你看到了吗？对，哇，那个很多那个回收的东西。这是你的，这张是你的。他就是要丢回头的。谁掉的？14号礼拜五。哎呀，没看到。那你要几个掉的？还有什么？那个吗？哦。你要多注意一点哦，真的啦。然后每次做是做这一种，工作要工作样子，每天要被人家这样念，你会很好。可以加50。对，我会拿给你啊。
我一百八。看底下，哎，有低的。啊，你先看一下。我够了。你买这个回来。点了吗？他找我了，点了吗？好，要等一下哦。那个是水洼隔壁老板娘。那边我还有6颗哦。像这个水洼。对。老板。那里是6颗哦。来，这个上来。我走回去找，我走回去找你，你再找，我再找。哎，吃饭去啦！你过来还没吃东西吗？好了，好了。还没2个问团嘛？2个没有，我都没有。那就给我3个没有了。那你们打给公路路的，打没有再找啊？要不要吃？吃。好。肉汤的。那个健康物的，健康物的。来，你要什么？我觉得有人。